比如讲，我伫学这个倒球的这个训练内底，我有经过超十几个这个教练，每一位教练，我的妈妈拢邀请伊来教的，几啊位嘛，真正拢有在教的内底。When I was in high school, she established an after-church table tennis ministry at our church as a way to invite, for church members to invite their friends to church. 在我高中的时阵吼，我妈妈就开始一个伫教会有一个拍桌桌，一个拍乒乓的这个特别的这个聚会，哦，咱的教会兄弟姊妹在邀请外口的朋友来教会。Today, through the Taiwan Mission Foundation, she continues to encourage churches.To establish table tennis ministries as a way to reach out and care for cancer patients, a ministry concept started by Reverend Paul Lin, right here. 哦，我妈妈有完今嘛，哦，伫台湾宣教基金会鼓励教会会使利用拍乒乓这个机会，哈，嘛林牧师、林顺牧师会真好的这个支持，才真好的这个概念，吼，和教会甲咱的社区有真好的关系。I believe God has seen the different ways that my mom has shared her faith throughout her life and inspired her to start the Taiwan Mission Foundation as a more formal and bigger way for her to share her faith with the Taiwanese community. 我相信妈妈今个这个时间，上帝给我真大的这个意向哦，利用台湾宣教基金会，和伊对台湾台北的这个社区有更深的影响力。Starting the foundation was a big and daunting challenge for her, but because so many people like you gave her support and encouragement, it was able to happen. 台湾宣教基金会是真济代志要用足济精神，哦，但是因为兄弟姊妹的这个支持，可以继续搁打拼努力。So God bless all of you for your loving support. 真感谢每一位的这个赞助。Finally, I want to share with you a folk song that my mom has always loved. 我今麦要唱一条是我妈妈最爱的一个民谣。She taught it to my sister and me when we were kids, and she has taught it to some of our family friends who come to our holiday parties. 我的妈妈教我教我阿姊，嘛又还教伫阮厝里的亲人。The song really exemplifies my mother's heart. It's called Magic Penny.这个歌叫做，哎呀，奇妙的，神奇的硬币啊，一升，真奇妙一升，都唔知条歌，我来唔知，奇妙一升。The words go like this: Love is something if you give it away, give it away. Love is something if you give it away, you end up having more.听清楚上面呢，就是付出、付出、搁付出。当你付出的时阵，你会感觉愈济通付出。It's just like a magic penny. Hold it tight, and you won't have any. 敢若亲像你的机票一升，你若抓条条伫手内底，你就啥物拢无，只有一升。Lend it, spend it, and you'll have so many they'll roll all over the floor.你若借别人使用出去，帮衬别人，你就感觉你的一生愈来愈多，四季拢是。So I want to sing it for you with my husband and with Chris's help. 我够一条啊！Something if you give it away, give it away, give it away. Love something if you give it away, you end up having more. It's just like a magic penny, hold it tight and you won't have any. Spend it, spend it, you'll have so many.
Mima, you have always been a wonderful mother and an inspiration to me through your life. 妈妈的小弟，你真做我一世人上赞的妈妈，嘛真做我一世人上大的帮赞，加一个感动。Thank you for all your hard work raising me and Gloria, and for showing us the importance of loving others as Christ loved us. 多谢你教我家己，安怎亲像耶稣疼我来疼别人。Happy 60th birthday! May you be blessed with many more. 祝你五十岁生日快乐！Next, I'd like to ask Reverend Lin to come up. He's going to lead us in the dinner prayer and some other things. I will only use one language, it's Taiwanese. And no matter what language I'm using, it's not enough to express today's great occasion. So just use your heart to follow it. 咱一同做来唱这条《Home Sweet Home》。咱一同啊，若要唱华语的人，咱唱第一段吼，若要唱台湾的人，咱唱第一段。这单位吼，我读一片茫茫天涯，我流浪四海去放荡，出入官楼甲皇宫，旧厝最难忘。清晨伫天笑晚光，归途别方向，做伴酒后甲风，断肠在他乡。小小地上天堂，遥望那天边夕阳，请入来我梦中。那风随风，阿边就变新。上帝，我感谢你，信你，所以我才成做一个遐大的家庭。今仔日，我聚集伫遮，只不过是要庆祝儿子第六个十岁生日嘛俩。非常感谢你。但先感谢上帝，你赏赐伊一个老爸，又听到长老是非常拍拼努力甲严格，赏赐伊一个老母是非常有才情，佮非常轻松的女子，所以生三个囡仔拢是努力。甲财政的结合，是严格甲
轻松的话，这是好电视的家庭，出自上帝的心思。婚姻生命内面，要努力的是有才情，有才情的是肯努力。所以，因的家庭拢一得人疼，啊，真有成就。而这拜日中，有一个小弟，住伫遐近，苏凤兄，人家阿姐心肝碰碰菜就听会到，总是也亲像千里以外，拢袂来解啰嗦。有一个兄哥，每住伫千里以外的阿妈拢，总是像永远无啥离开，好顶水的家庭。感谢上帝，你赏赐伊一个丈夫富养兄，善良、善良，非常善良，佮充满趣味。佮他用这两个方法，都带因一个家庭经过偌济风浪。你赏赐伊两个查某囝，大汉的 Gloria， 今仔无伫遮，我特别谢你。头脑最第一好，啊，最第一乖巧，也予伊个老爸佮老母流上济目屎，总是济只不过是流目屎也真济。要有一日出欢喜个声来收歌，因将这个献予上帝，来予上帝来欣赏。要起来，随时知影这个问题。嫁搁住到遐近，做查某囝菜，别人个查某囝搁无机会倒转来做菜嘞。伊住伫乡间，搁照规矩伫这个所在，较紧结婚，较紧生瑞贝卡。那不很久，伊这富养伊个家庭，搁一个 Steve， 伊毋是三年老年，伊是一个 True Son， 伊食做伊。真正的兄弟来感谢上帝，为了儿子生日，我感谢。了儿子来美国以后，真济机会去读册，最近去读册，大家老师拢比伊较少年。总是你想说，儿子有一个心肝，谦卑、谦卑，甲细汉较少年来学习，所以学习了真济。在上帝，我感谢你，亲像伊个查某囝个见证。伊这贵阳兄，伊个家庭有济济朋友，总是遮个朋友拢是因为事工、因为信仰、因为服务，所以成做朋友。遮今仔日伫遮个，并毋是因为食饭佚佗才成做朋友，要食饭才六十年才请阮食顿饭个。遮个拢是事工、信仰。服务做伙的朋友，阮中间有诶较有才能，通成做别人正面的教材；有诶较含慢，反正成做反面的教材，总是不要紧。感谢上帝，你予儿子有一个遐尼肯学习的心肝，无论做了好，做了无好，拢是上好的朋友，拢是听甲学习的对象。我非常的感谢你，所以上帝，伊这今仔日心内伫想啥？唔忙伊伫想，上帝你伫想，啊上帝你也伫想，伊伫想，唔忙伊心所想的，下伫你的旨意，上帝你本身来作成。为了下暗暗顿，我来个感谢。连边要烹伫桌顶真济美娘菜色，我晓五将真大真美，摆伫阮头前，是逐项物件为阮个生命所付出。一批菜，一块肉，拢是别个生命个牺牲佮付出，才有阮。所以人要活落去，有一个真大真美。就不需要物件，有阮付出，连物贵桌顶的物件，拢是有阮牺牲来，互阮活命去活的。
不愿想着上帝你，本身已经被我牺牲，这是上大的真理，以求我大人够满足够饱。所以上帝想要将困求伫你面前有一个愿上帝你甘纳，伫这富荣兄介绍少只数朋友伫你面前的付出奉献，甲少济。台湾宣教时间是对付出来开始，唔忙这个开始，这个上帝你大大祝福，祈祷感谢主耶稣的名。好成就你心中所无算渺算的，阮要因为你的救恩来夸口夸口，用奉阮的上帝名压悬上帝旗，愿耶和华成就你一切所求的。这点阮知影，耶和华要拯救伊受膏的，要对天伊的圣天顶应允，用正手的气力帮助救护伊。有人我靠车，有人我靠马，但是我要提着耶和华阮上帝的名。因拢要屈身趴倒，但是我要徛在徛在正直。求耶和华施行拯救，阮呼呼求上帝时阵，愿上帝咱的王应允咱。我想咱就用这个诗篇十篇。特别来加弟弟、加弟姐、加妹兄来祝福恭喜，啊，为着咱大家从古早到今，伫大西洋时间下面担心的人，来对这个诗篇二十篇来得到鼓励。所以，愿上帝纪念恁，特别纪念恁，吼、哦，纪念恁一切的贡献、奉献，欢喜恁的受祭。将恁的心所愿的，将你的心所愿的，愿上帝赐你，正你心内一切的想的。有人我过车，即马搁加搁较侪人，我过马。总是来求我过，要我咱上帝，多谢。干杯吼！干杯，再唱一首歌，做个拢无唱 Happy Birthday。好来，客厅啊，客厅啊，唱演歌是咱这个时候吼。啊，今仔真多谢大家来，请咱开始开心啊用吼。啊，今仔日吼，差不多在座大多数拢是迄个阮查某囝联络来的。我只有敢卡超五六个电话，伊讲啊，这五个吼，五六个拜托你拜托我照卡呢。啊，所以大部分的人拢是卡来的吼。啊，这 Karen 吼叫 Karen 跟 Steve，Thank you very much。啊，今仔在座内底吼，应该分作总差不多是三种类啦。一种是种三四十年的老朋友吼，那真我三十八年前来，伊是三十七年前来吼。阮一个来美国的时，阮拢住伫迄个将军遐，将军医师甲迄个百灵寺厝。我伫遐住一礼拜两礼拜，啊，伊来嘛是遐住一两礼拜。
啊，了，阮结婚的时也是伊来主持的吼。所以啊，像我乌达善也是我的伴郎吼。啊，所以真侪拢是老朋友。啊，古早伫哥伦比亚遐附近咧读书时，遐拜六时啊拍球啦、擦弹弓啊，迄种红红色，迄嘛甲一阵拍。啊，古早阮办咧若通信的时吼，一种红红色。迄、那个树苗啊啦吼，还是碰树啦，现在吼，真侪都丢拢，拢以前拢有大爬树，拢倒下。伊古早办恁阿公是用手抄的，啊，讲到吼听录音，等于都在整理。所以这跟阮做朋友啊，拢是对无。来，阮兜食咸饭，但是拢在做工作，拢在变通信啦、创啥、写单、猜啥，拢在想无用的吼。啊，就讲，像阮丁龙兄迄阵，丁龙兄甲水龙姐。阮迄阵办咧老通信的时候，甲伊写一个专栏，叫做《丁心甲地心》吼，你毋知影记得无？《丁心甲地心》的专栏，我逐个在遐写。啊，像讲迄个余坚兄迄阵，我咧咧老通信咧出版的时候，逐个月啊伊设计封面哦，我嘛甲伊设计足几摆封面哦。哦，所以我阵啊办，前后我办四年吼，伊同啊哩做足侪工作。好啊，啊像讲迄个我，迄阵我伫。阮查大查囝出世时，阮伫幼龙教会迄阵洗礼时吼，迄阵幼龙教会也无长老，无执事吼，啊迄阵，伊这毋知哪想讲，哎呀，恁查囝要洗礼吼，无来请丁龙兄来做教花的吼，啊基督教无咧教花的，啊天主教教花的，啊大毋知是毋是因为安尼，阮查囝最后出去做修女。啊！大家，我、哦、大家真关心，对了，我拢问阮讲，阮查某囝，阮查某囝伫迄个 Sister Mary 吼，伫安娜伯遐，伊做了足欢喜，足 happy 的吼、哦，真多谢大家关心。哦，伊，我最近四月七日嘛，正去看啊，迄、那个，哎，我带迄个 Karen 啊，带查某囝去看古老了，古老了，伊伫遐足 happy 的，哦，伊迄阵大学个大一年时，就常常拢会甲我讲，讲 Don't worry， 你做。是只七只啊，上帝都甲饲甲水，拢唔免烦恼。我叫阮拢唔免惊。细汉的时阵，鼓励老爸讲，唔免为着食穿来烦恼。啊，像阮厝迄个林牧师吼，就是像阮迄个，阮像伊的妈妈啊，厝阮的妈妈，伫台湾有得了 cancer 了来美国，在遮最后两年的中间，就住伫阮兜时，啊，差不多林牧师迄阵已经无咧教会。徛教会，但是差不多十拜，一礼拜来三四拜，拢来甲迄个爷爷妈妈做迄祈祷，啊，但我拢做会记，大概来拢该牵手祈祷了，拢甲讲吼，咱即马祈祷了啊，所有的烦恼拢交互上帝啊，即马等于吼，袂使搁烦恼啊，你若搁烦恼吼，你就是无信靠上帝，所以都爱袂使烦恼，所以都爱好困，我意思喏，拢有安尼照安尼照安尼行吼，啊，搁在做真侪，嘛是迄、那个真侪，拢是因为最近去年伊开始设一个，即摆读新南医了，出几年来，全设一张，去年设一个迄、那个台湾宣教基金会，所以在做大真大部分的人，拢是甲宣教基金会同工，也是遮迄、那个迄、那个落关者，也是讲逐日在为了宣教基金会咧祈祷关心的兄弟姊妹，在做真侪遮人吼，啊像。黑牧师就是迄个宣教基金会总干事，也是迄个董事吼。啊，本来伊这生日吼，我本来是较简单，我是想讲了后礼拜，这个拜六来个佛山合唱团要无办忏悔，啊，像我就甲买一块桌安尼吼，一方面支持佛山合唱团，一方面请这十个迄、那个宣教基金会有十个董事吼，每一个人奉迄一万块钱吼。啊！即十个当时，我想讲，请一桌安尼做伙食饭啊！一方面庆祝伊的生日吼，伊也真啊一方面啊！但是Karen哥都一六十岁生日，一生甲咱一拜尔尔，所以讲早开始敲电话，才邀请在座所有朋友拢来食。啊，另外一部分咧，就是在少年朋友吼，即桌拢是少年朋友，在少年朋友间真侪，也是真侪留学生吼，迄、那个情况要。曾文佩文，你俩好，迄个盛涛，啊，有啥信啊？还有那个，遐少年的刘学生，
留学生本来是阮无熟识，人个朋友、朋友啊，对人来遮留学，来遮考试，吼，来台湾兜啊，了就熟识了。哦，阮即摆转去台湾吼，哦，拢是因个家长个大一好招牌啦。啊，迄个曾文佩文因个爸爸是迄、那个伫岛内去做医生，哦，伊安尼请假三日，安尼陪阮安尼台湾头三百回走两三摆安尼吼。啊，找阮四界去宣教区吼，去找迄个宣教师啦。啊，去找迄个牧师，迄、那个各团教区，也是讲要比武啥物物件，伊拢足拍拼，拢迄个所以阿英，迄、那个邓佩爸爸吼，本身毋是基督徒，但是真支持宣教基金会，啊不但家己讲要奉献，伊也去招伊个朋友，啊伊个朋友嘛毋是基督徒，啊甲讲要来奉献，我所以就技术就在拍拼，我安尼因讲要奉献，所以就啊去想办法讲啊去甲人家教会，讲人家教会等。代理通过人家教会，也设一个宣教基金会，诶，当最后方面安尼，所以就啊，像我圣涛，圣涛是迄个来伫 NYU 咧读迄个，伊是买迄个表演艺术啦吼，啊是主修要做导演吼，还有真有才情的人，啊伊咧伊个伊个老爸老母，阮转去台湾的时候，哦，嘛咧请假一日，伫咧理发院请假一日来陪阮。伊讲了，伊是定在伫我院内底咧陪迄个国外国的国宾来吼，啊咧传着，我甲恁当作国宾安尼甲你招待一日安尼吼。我细囝咧，伊是客家人，所以带去看客家的文化，啊，去看迄个客家的宣教区，去看要客家的历史。伊伫伫我院内，伫伫我院内，较早是教授，我即马伫伫我院吼。啊，因爸爸吼，足侪钱的，佮炸迄个客家吼，客家歌。啊！伫车顶唱歌互阮听，唱情歌互阮太太听，互阮听咧，阮唱客家歌听。啊，佫教我一句客家话，毋是教我，是咧讲笑，讲我听。伊讲古早吼，中学个时要学迄个英文哦，英文安尼袂好势，啊，讲 conversation 吼，我即阵我毋知影写啥，用迄个客话写 conversation 安尼吼 ，conversation。啊，讲迄 conversation 是啥物意思？就看准。因为你看你爸爸洗澡还是什么conversation 是什么conversation 看你的爸爸洗澡了一个下一下用客位下一下看你的爸爸洗澡所以老师在问的是你说conversation 老师说哦，这个是看到盛同学这个这么长的英文都记得了。对啊，所以我。